试想一下啊，如果在原本安静的办公室里，突然大家捂住鼻子喊今天谁吃萝卜了，而作为肇事者的你也在慌乱中捂住鼻子喊到底是谁谁，因为你慢了半拍，结果可想而知。那为什么吃了萝卜容易排出气体，而且还带萝卜气味的呢？邻居家地里的这个就是萝卜，你一定会以为萝卜的钵就是萝卜的地下粗根的象形字，其实钵只是甲骨文里刻在龟甲上面的刻痕，是占卜的意思。在诗经中就有记载，采风采飞无以下体，风啊是同是十字花科蔓荆，也就是无青，也是一种蔬菜，飞就是萝卜，所以在最初啊称萝卜为飞。诗经里的本意是吃萝卜和蔓荆，只要叶子不要下面的根，形容啊只看女人的容貌，不要德行不可取。李时珍对萝卜呢有详细的说明，来福来耕敏，上谷谓之芦肥，中谷转为来福，后世讹为萝卜。萝卜经历了从飞到芦肥到来福到萝卜的更替，音呢都差不多。那飞来福又是怎么来的呢？这留给你们在评论区去挖掘啊。他又说了，松乃菜名，因其耐冬如松柏也，又因为开花呢是四片蓝紫色花十字形，萝卜呢就是十字花科萝卜属植物，所以萝卜又别称为紫松。那么为什么吃了萝卜容易排出气体呢？《本草纲目》里说，熟食大下气，消谷合中。好家伙，大下气啊，因为萝卜呀含有粗纤维比较多，再加上萝卜还含有芥子油这种物质，它更多的刺激了肠道微生物菌群，那还不跟通下水道一样的舒畅吗？所以孕妇产后呢，医生嘱咐你多吃一些萝卜汤。邻居家的萝卜还没太成熟，我吃萝卜那是上下通吃，以正君子也。开玩笑啊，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植物人文。拍视频已经整整一年了啊，再不关注啊，我们可能就此成为了平行线。